不要老是看这土味视频，你要看你出去，出去，出去。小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马哥，今天我要做一期土味挑战视频。其实我本人一直是非常排斥这些东西的，因为我知道大家关注我肯定是因为我长得帅，同意的扣一。然后这些土味视频又非常油腻，但是这些视频我看了我又很想去翻拍，导致我的女粉比例现在已经只剩下7%了，真的我完全不能接受。但是小胖他还是执意的帮我找来了一些土味素材，其中我看了一两个还是觉得挺有意思的，所以我还是勉为其难的做一期挑战。今天我要挑战全程面瘫来看完这些视频。既然是挑战呢，肯定是要有惩罚。假如我忍不住笑了，或者是皱了一下眉头，就吃柠檬吧。屏幕前的你，如果在观看哪个视频的时候，如果发现你的脸上也出现了一些微表情，那就请你自觉吧。你不要过来啊！打在公屏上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第一个。为什么又是你？提神醒脑，好了，吃也吃了，我们坚持把它看完。啊，我图你什么？图你有钱，你有吗？图你浪漫。你给过我吗？你除了每天让我像现在患得患失，你连最基本的安全感都没有给过我。你除了让我每天泪流满面，让我受尽委屈，你还给过我什么？来了来了，他变滤镜了。什么啊？女的真的好可怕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个。如果我哪天夜光无的出现在你眼前，你什么都不要讲好吗？带我走可不可以？没有猜错的话，应该是土味浇头。去哪里都行。其实我又不脆弱，和光的。你不要唱歌啊！你不要唱歌啊！是，其实这种土味浇头的视频我看了不少，但是关键是他鞋子甩出去的那一刻，我就看我的表情管理真的还是不到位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下一个。犯了错就想跑。宝贝，你真调皮，除了我怀里，你哪也不准去。
为什么要给我看这种东西？这种人他有一个特点，他就是不露头，他光靠他的肢体表现出来的油腻就已经足够让人窒息。不行不行，刚刚看了三个视频，这个柠檬就已经被我啃掉一半了。表情管理，看美女哦，这叫美女。一分钟之内，我要他的所有信息。小妹妹，一个人吗？要不要哥哥带你玩啊？你这个小奶狗这么不听话，只有我才是老大老虎。还行。我相信他妈妈一定会为他感到骄傲。嘴巴翘起来，往嘴里吸气，皱着眉毛，闭上眼睛，慢慢靠过来。宝贝，你是我的了。快手。我好想打他。他是故意把他的嘴唇涂成这个样子的吗？就我觉得土味其实是可以接受的，但是这种奶声奶气的东西我真的是顶不住啊。下一个。我没猜错的话，这个车应该是他的。还一直盯着别的男人。是啊，这种女的最恶心了，赶紧把她拍往下去。他妈老看什么看？你干嘛？笑妈吧，豪车配美女没见过，赶紧滚！豪车配美女？不是，这车是我的。就你这个样子，哪里像开得起豪车的人呐、啊？你以为你有钱了不起啊？一个破车，你有什么狂的？你什么你呀、啊？人生有两大悲剧，一是你没有得到你想要的，二是我得到了你想要的。别在这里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。不是，他为什么不按套路走呢？像一般这种土味视频，那要么就是正道的光，要么就是社会抽之类的。但是他突然来一个葫芦娃的变装，我是真的绷不住了。这个没什么，土味的常规操作，大家习惯就好。跟我出去买辣椒吃去了。不行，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好的。Yeah, I'll play for you, Tito Rao.
这个是感动的情节，但大家不要笑，不要笑。大家一起把泪目打在公屏上面，好不好？不是，不是，不是他，他确实有点过了，就是他扶他起来，然后重新摔到地上那个时候开始，啊，再吃就没了。哇，这个皮。这个皮是真的难吃，它里面那些水分基本上都已经被我吸干了。这种视频可以说是我最受不了的一种类型，像这种视频告诉我一个男人究竟可以油腻到什么程度，这就是极致的油腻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也不想继续尴尬自己尴尬大家了。如果这一期视频你有被尬到的话，那就顺便点个三连嘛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还想看我拍什么好玩的东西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。